大家好。昨天呢，我开车去了一趟位于南沙的香港科技大学广州校区啊。其实我们平时一般都简称为港科大南沙校区。在这边呢，我们去重游一下啊，因为以前在它建设过程当中呢，我们也表达了我们的关切啊。相信呢，以香港这样的一所名校，它带给我们的不仅仅是一个教育的资源，还会有很多中西结合的教育的观念，尤其呢将为这个国家培养出很多学贯中西的人才。港科大南沙校区呢，校园已经建设完成，里边的教学楼、学生公寓都是崭新的面貌。我们在港科大南沙校区的大门口见到很多意气风发的学生进进出出，脸上洋溢着10年寒窗一日考上名校的写在脸上的骄傲的神情也不由得为这些学子们感到高兴去了一趟大学呢，更加真切地感觉到新的学年又将来临，新的学期呢又将开始而我们家的孩子里面呢，也有一位还在大学就读的学生，他在经历了3年的疫情之后，第一次呢从遥远的国度他的求学地呢回到国内，回到家里。但是美好的时光总是流逝得非常之快一转眼呢2个多月已经过去，他也要接近返校学习的时候了。作为家长呢，心中除了不舍之外同时呢又为他们的进步成长感到欣慰。那么我们能够做的呢，除了做好我们的后勤工作之外也是尽量尽到一些家长的责任为孩子的健康多少做一些保驾护航的工作。所以呢，一如既往，每年暑假回来的时候呢，我们都会为孩子安排一次全身的健康体检。结果呢，就像往常一样还是让我们感到满意。主要的那些健康指标呢，一如既往的正常。那健康的身体肯定是孩子们学习最重要的一个基础。而我作为一名牙医呢，当仁不让的还要为孩子呢做一个全面的牙科的检查和保养。令我稍稍有些担心因为毕竟呢有3年没见孩子在海外一个人求学，真的不知道在一个长身体的年纪，而且呢学习任务繁重也不见得有多少时间，甚至呢也不见得有意识去管理自己的口腔健康的这么一个年纪他目前的牙齿会不会有些什么样的问题？但是经过检查发现整个牙齿还是完好。但是呢并不等于说就这样放置了3年什么问题都没有，而是根据我孩子的叙述呢，其实这1、2年他也因为持有牙齿的一些困惑比方说这个年纪智齿是最容易困扰人的一个牙科的问题，也会呢因为可能累了可能有些牙龈的炎症，造成一些牙齿的不适但是呢他都有接受我们的建议，在异国他乡呢也找到了一位为他保健牙齿健康的牙医并且呢及时解决了一些小问题。这个呢让我们尤其的欣慰因为我们家长呢真是鞭长莫及，真的有时候没有办法跟着孩子去留学近距离的去保障他们的生活身体的健康，而必须呢要让自己的孩子有这个意识出门在外能够找到一位负责任的医生为他们保健，让他们在需要的时候呢能够前往咨询，而不是等着那些问题呢积劳成疾从小问题呢发展成大问题，最后呢熬到回国时候呢发现已经为时已晚。那在这样的一个开学季新学期又要开始的时候呢，其实我的国内外的很多朋友尤其是他们自己的孩子都会因为各方面的牙科的问题向我咨询。那我当然不让非常乐意呢为我的亲友们
为他们的子女们呢，尽可能的去解答一些牙科方面的常识，面对的一些困惑，甚至呢也会为他们的一些治疗方案提出我的一些建议啊。但是呢，我毕竟不是一个现役的牙医了啊，所以呢，很抱歉，我并没有办法亲手为我的那些亲友和他们的子女呢，做更具体的治疗的方案，并且呢，亲自的为他们做诊治啊。但是我相信啊，以我几十年的经验来讲，我给他们的一些建议，不论是理念还是些建议啊，只要听进去了，都能够让他们获益啊。所以呢，我今天在村里骑行啊，一边在尝试用蓝牙无线的麦克风连着我的新的相机啊，根据我这几天编完视频以后听到自己在骑行过程当中说话的声音呢，我觉得还能接受啊，不会像以往那种在风中骑行，在嘈杂的马路上骑行呢，完全我的声音被周围的噪音、汽车的轰鸣声所淹没啊。由此呢，我就有一个想法，就是希望在我每天的健身骑行之余啊，花个几分钟时间，针对一些牙齿保健方面的问题啊，被大家问及的一些内容呢，也在骑行过程当中跟大家做一些分享。也欢迎大家呢，随时向我提出这方面的问题啊，也会毫无保留的跟大家分享我的经验，提出我中肯的建议，并且呢，对某一些治疗的方案啊，也会发表我中肯的意见啊。当然了，我觉得什么事情都是兼听则明啊，大家只是把我的一些见解啊，当做一个参考就好。或许呢，可以改变一些你的观念啊，或者让你有所触动，给你提个醒。但是真正的看牙治病啊，要对牙齿做一些治疗，那还是要找自己熟悉的牙医呢，去做一个全方面的检查，进行一个综合的规划，制定详尽的治疗方案，然后呢，跟你的牙医啊，再根据你自己的理解和你自己的经济能力做出一些取舍，最后呢，能够解决主要的问题，并且呢，在一个比较长的时间段里面啊，让自己的牙齿呢一直维持一个健康的状态啊。那这个呢，就是我希望能够起到的抛砖引玉的效果。那今天呢，就是乘着在村里健身骑行，想到呢新的学期啊又要开学，我的孩子呢又将奔赴远方，继续他最后一年的大学学习生活，就想到我作为一名专业牙医的责任啊，不但是对自己的家人和孩子，也是对社会上的认识和不认识的人。只要你观看我的视频，我都希望呢给大家带来一些正面的、有益于健康的内容。当然，仅仅是给大家一些小小的启发。而我呢，主要也是通过一个健身骑行啊，留出一点点时间，针对一些亲友们、朋友们啊，向我提出的牙科方面的一些问题，或者我自认为啊，大家应该注意的一些关乎口腔健康的理念、小知识、小常识呢，跟大家做一些分享。这样的话呢，我觉得于己于人呢都会获益啊。欢迎大家更多的提问啊，也欢迎大家呢继续跟随我的视频，聆听我的慢聊，发表你的意见，提出你的评论。还没有关注我视频的朋友呢，敬请订阅我的视频，以便呢每一个新的视频都能够准时的推送到你的眼前。那今天这一段骑行慢聊呢，就以一个新的形式开始，希望呢今后会有更多这样的内容的呈现啊，和大家分享。谢谢大家的观赏，再见，拜拜。